相识的灯火，热情已经褪。吵闹的台北街，凌乱的轮替。山明甲海誓，谁人先后悔？世间的恋爱歌，全是白唱话。一嘴干一杯，暂时莫搁想遐多，任何茫茫一切就不免搁解说。一嘴干一杯，醉过的人上坎坷，阮是无人会爱的，只顾家己讲一话。谢谢吴俊宏。好，我们请雅文老师来讲评。俊宏，你今天真的太用力了，唱得太好了。但是哦，我觉得很有意思的是，在间奏的时候呢，你那个目尾水的感觉哦，我这首歌真正足加分呢。为什么？那个口吻，然后口吻，佮会当让你这么俊俏的脸的目尾水，你佮看麦啊那种感觉，就入歌入得很深。整首歌呢，女歌男唱很难啊，而且这首歌我真的没有听到男生唱过，哎，真的让我刮目相看。而且你唱这样的歌哦，你的歌现在 key 就马上提升。好，国华老师，麻烦您了。哎呀，俊宏啊，哎呀，真的太棒了。这个大家都说这首歌很难啊，我解释一下为什么难啊。难在哪里呢？难在我们有音跟音之间，这个叫音程嘛。他这首歌是，你示范一下第一句怎么唱。相思的灯火。啊，啦啦。哦，这个音程是啦哩的，所以这个过程很容易发生失误嘛，因为很长。哦，这个音程的越长的歌是越难唱的。前面的 A 段几乎是这个，所以破绽就会很多。但是你几乎没有破绽，这个就是难的地方了。哇、okay, 好，所以而且你今天扎实的功底，我觉得你比当时在比这个这样发片歌手的时候还要更厉害。嗯，所以今天的表演真的让我们很敬佩，尤其这首歌表演得非常非常好。